摄吻戏之前有做什么准备？吻戏的那一个其实是我们两个角色在剧中的初吻，为了要有那一种初吻青涩的那一种可爱的感觉，害羞蜜导让我们留到最后一场戏再去做练习，没有这方面的经验，真的都是荧幕初吻兼人生初吻的概念，留到了拍戏的最后一刻才在楼梯间偷偷的，结果就被蜜导骂，就对，就别生气，就是我们有自己去旁边的就是小角落这样试一下这样，然后感受一下彼此嘴唇的温度，他嘴唇蛮软的，对对对，因为他们真的很会亲，就他们嘴巴是缠绵在一起的，是这样讲吗？你要讲的那么仔细，不是、啊、就是唯美。